描写阴霾天气心情的句子。阴沉天气里吃点彩色的早餐，好天气不如好心情，心情好了，再坏的天气都能看出美来，心情不好了，再好的天气都能让人忧郁。阴天，在不开灯的房间，当所有思绪都一点一点沉淀，窗外阴雨密布，我的心情也跟着阴霾下来。天空的阴霾，大地沉默，风的咆哮，终究比不上你那滴答滴答的忧伤声深入我心。一直不喜欢阴天，灰蒙蒙的天空就像模糊了的眼睛，透露给我的永远是迷惘。一想到要加班，从早上就开始抑郁，就像阴霾的天，心情就像这天气，本该晴空万里，却多了阴霾。阴霾天气讨厌我，我也不喜欢它。与其烦恼，不如顺其自然。今天天气不好，心情也不美丽。